前些10月，我们在丹穴山目睹了代表祥瑞的凤凰，又于发爽山见证了白猿的灵异之姿。告别发爽山，我们继续向东400里，便抵达了南次3经的第6座凶山——帽山。但见此山山势蜿蜒如卧龙垂尾，却有一股横亘于山南，名曰玉夷谷。温热的气流自谷底呼啸而上，山谷间怪鸟啼鸣，此起彼伏。远远望去，一棵树上高悬着数百个鸟窝，形态各异的怪鸟穿梭其间，有的羽毛斑斓如锦缎，有的鸣声清越似玉磬。它们在茂密的树林里穿梭，这般万鸟栖于一树的奇观，当真是闻所未闻。每当夜幕降临，整片山谷都会发出奇异的光芒，萤火虫的微光在夜风中流转，无数流萤自谷中漫出，起初如碎星坠落，继而聚成星河，在谷口萦绕盘旋，将整个山谷装点得如同被揉碎的银河倒悬人间。穿越玉夷谷，向东再行400里，便来到了飞山之首。这里没有高大的树木，除了金矿玉石和蝮蛇，只有一些低矮的灌木和藤蔓。由于没有水源，所以我们不做停留，继续东行500里，便到了羊甲山。这里虽然水流纵横，却无任何鸟兽和植物，毫无观赏可言。继续向前，便来到了灌香山。这是一座与众不同的山峰，山上有着许多高大的树木，仅有的动物就是这奇特的怪鸟。它们靠捕食这里的小昆虫为生。每到繁殖季节，它们就需要向东飞行500里，到鸡山去寻找食物。这座山名字虽叫鸡山，但是山上却没有鸡。不仅生物种类繁多，还蕴藏着丰富的矿物资源，大量金矿、丹货随处可见。黑水从此处发源，水里生活着一种叫做团鱼的鱼类，它们身上长着猪鬃般黑色的毛发，发出的声音也如同小猪在叫。若是见其出现，则预示着天下将有大旱。下一期我们将前往令丘山，传说那里生活着一种4眼人脸的猫头鹰。